很好奇，嘎嘎加尔，你会以自己的经验，还是像老肖说的，你会你知道开放自己，可能这个也能说服你，那个也能够让你觉得？其实我有点纠结的，因为对我来说，我可能我自己的想法，我的标准是，最好的条件就是最好的陪伴，永久的陪伴。你现在讲的是爱情还是亲情？还是友情？爱情、亲情都是吧，友情也是。对。那可是你工作这么忙，你有女朋友，你怎么陪她？哇，好敏感哦。很敏感在？对，很敏感吗？这问题怎么回答？我可以很直接回答，我可以很直接回答，我现在还没有遇到。对，现在还没有遇到。单身多久了？可以问那么多吗？我单身。想了解吗？想。都蛮久了，就都有点过期了。对，过期对，过期过制，过了赏味期限是吧？赏味期限，对对。因为为什么呢？有一件事你可能不知道，在这么多歌手艺人里面，我到今天这一天都没有一个异性的艺人主动去跟我联系。每个人都觉得我像自己的小弟弟，一见到我就你怎么了最近啊，就是这种，你明白吗？所以我其实我也是个男人，你知道吗？OK 我也是蛮男人的。 OK 但是没有人看到，就是没有人感觉到吧，现在可能都是姐姐什么的。哇塞，这就是原创今天发出了有一点那种求爱的一个讯号，对不对？大家有收到吗？太好了，下一次要为他专门弄一个节目。现在有选择吗？现在还现在还不要，所以蛮纠结的。我